红楼千古之绝唱，引领文学之巅峰。本文是小童雀对《红楼梦》中的一点个人观点，感谢大家的阅读观看。贾母和贾赦这对母子的关系可以说是十分冷淡疏远，以至于有人怀疑贾赦是否为贾母亲生。其实他们是亲母子，冷子兴介绍贾敏时曾称其为贾赦和贾政的胞妹。若贾赦非贾母亲儿子，那贾母岂不是从未生子？三兄妹都是抱养的。再说了，按冷子兴那张嘴，如果贾赦真是贾母抱养过去的，冷子兴不得讲得滔滔不绝。若我们仔细观察贾母和贾赦的母子之情，就会发现虽然他们之间存在矛盾冲突，但始终血脉相连，是骨肉至亲。比如说贾赦为何非要娶鸳鸯，原因细细说来有以下四点。首先，贾赦心底里还是觉得母亲的东西是好的，内心深处广有些儿时的恋母情节。其次，贾赦看上的是母亲贾老太君身边的贴身丫头，没胆子自己去要，便让自己老婆邢夫人去讨，这有些符合儿子面对母亲又敢又不敢的复杂心理。再次，倘若贾赦并非贾母亲生，他敢产生这个想法吗？割了一道沟，没了血脉之情，闹不好多尴尬。小编想，当时贾赦想着毕竟是自己亲妈，在他心里一个丫头和亲生儿子比，肯定是自己更重要，就算要求被否了，也不会闹大了去。这是母子之间的心理。最后，鸳鸯怎么都不愿嫁，还大闹了一场。贾母非常的生气，贾赦的美梦也因此破灭了。更让贾赦没意料到的是，他这个亲生儿子在老娘心里分量竟然如此之轻，这让他羞愧难堪至极，更不敢面对贾母了。这也属于亲生儿子的心理，若是抱养过继的孩子，绝对不会像这样分辨形式，贾母对他也不会如此毫不留情面。所以总的来说，贾赦向贾母讨鸳鸯一事，乍一看母子二人关系似乎是更加糟糕，但实际